不用揉面，不用擀皮，做法简单，营养丰富，口感好，热量低，饱腹感强，减肥者的首选主食。把胡萝卜、菠菜洗干净，分别着水，挤出水分，切碎，鸡蛋炒熟压碎，加入盐、鸡精、白胡椒粉、十三香、蚝油、芝麻香油，搅拌均匀，再加一勺玉米面粉，搅拌均匀，目的是让菜馅有一定的黏黏性，比较好团，用手轻轻的攥成团，粘上一层全麦面粉，在水里蘸一下拿出来，再裹上一层全麦粉，总共两遍。喜欢吃皮厚一点，重复以上操作，可以多裹几层，全部裹好，底部放蒸馒头纸，水开后放入菜团蒸8到10分钟，皮薄馅大，非常好吃。一顿饭碳水、膳食纤维、蛋白质都有了，关键是饱腹不长肉。